各位朋友们，大家都知道望子成龙是每一个中国家长的毕生梦想啊。今天我看到一段影片，真的是把我羡慕的不行。影片是一位小学生和他父亲的对话，对话非常有深度，非常有内涵，真是令人意想不到，在中国居然还有这样的小孩子。废话不多说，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相关的影片。Meta, Apple, Amazon, Google, Tesla, and Nvidia, their total market cap is higher than that of all the stocks in the Chinese stock market put together. Well, market cap doesn't mean everything. But it still, like, it does mean something, right? Yeah. Look, I did some homework. Mm. The biggest listed company in the U.S. is Microsoft. Mm. In Russia...It's Gazprom, a natural gas company. That makes sense, right? Yeah. In India, it's a chemical industry company called Reliance Industries. Mm. And in Japan, number one, Toyota, number two, Sony. In Europe, it's a pharmaceutical company called Novo Nordisk. If you don't know that, they trade 40% of the world's diabetes. Now guess...Which is the biggest listed company in China? 这题我会啊，贵州茅台。对，所以我的意思就是，如果我们要真正的厉害的话，就得有我们的这些世界顶尖的 high tech companies， 就比如 Tesla、Nvidia， 然后呀，就是，而且我们甚至要比他们做得更好。那你觉得你们小朋友们能不能搞定这事儿？我们当然可以呀，必须得交给我们。牛！怎么样，朋友们？谁家不希望能有这样的孩子？看完以后真的是令我羡慕不已啊！刚才这段影片拍摄背景是在地下车库，从旁边汽车的车牌来判断，这绝对是在中国。怎么样？我们中国也有这么出色优秀的孩子？中国的教育厉害吧？中国牛逼，不扯淡了。虽然这段影片的拍摄地点是在中国，这名小学生也很可能是在中国上学，但这绝对不是一般家庭的孩子。虽然我对于这名小学生的背景并不了解，但是如果他在中国上学的话，他上的肯定是国际学校，所接受的教育一定是 IB 国际课程体系教育。为什么我这么确定呢？因为我的孩子马上也要上小学了，关于这方面我还是有所了解的。在中国的所有学校里面，大致分为三类。第一种就是真正意义上的国际学校，里面的孩子世界各个国家的都有，而且全英文教学。但是有一点，不收中国孩子，不收中国国籍的人。其实也并不是学校不愿意收，而是咱们的政策，中国孩子就是不允许你上那种学校。那么身为一名中国国籍的孩子，即使你家里面再怎么有钱，你最多也就是上一上那种私立的双语小学，接受的课程是 A-level 课程，里面都是一大群一大群的中国有钱孩子。嗨，虽然说也是英文教学，英文在他们的教育体系里面也占非常大的比重，但是毕竟没有英语的环境，一下课孩子们还是扎子堆在一起，全都在说中文。其实这种环境并不理想。第三个类型呢，就是中国公立的教育，中国式教育大家都懂的。所以我认为这么出色的孩子，英语这么流利，肯定是出自在中国的国际学校，这名孩子的国籍未必是在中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看其他中国国际学校里面的孩子长大以后是什么样子。I heard you guys speaking English. Oh yeah. So where are you guys from? Here, Shanghai. Shanghai. Chinese? Yeah, Chinese. But you're speaking English like native English speakers though. So you've been living in Shanghai for how many years? Basically since we were born. Yeah. I wasn't born here though, but like I basically lived here my whole life. Are you mixed or just pure Chinese? No, we're pure Chinese. International kindergarten, primary school, middle school. Yeah. Okay, so how old are you right now? I'm 14.I'm also 14. Okay, so after graduation, what's your plan? Probably go to the U.S. for college. Yeah. We just function.
才放学？我们三点放学的。Your first language Chinese, right? Yeah. Yo, they speak so good English. 完全 native though. Have you ever been to US for a living or? Not necessarily. So your English totally taught in school? In Shanghai, yeah. Your teacher is foreigners or Chinese? Both. Actually, both. Mainly foreigners. You feel like grateful for like your parents sending you to the international school? Yeah, of course. Yeah. So it's escape from this nature. I guess. Do you have any like, dream schools? I kind of want to go to the UCs. UC what? Just like, California just is California. Fine. Yeah, I want to go to Cali. Okay. But like, can I ask you, like, what do your parents do? A secret, secret. I don't know, honestly. Okay. Rich like, parents never tell the kids what do they yeah, do, right? It's like, we don't know specifically. But can I ask the tuition fees of your high school for 1 year? I heard that's pretty expensive. I think one day is like 1K. No, like, I think like 35,000. Wait, per year? Yeah. Only for the tuition fee? Yeah. Wow. I want to visit your school, like, though. It's really far away. It's like in the middle of nowhere. Yeah, it's like Pudong Airport. Okay, what's the name of your school? Shanghai American School. Why there's Meiguo? Just like sending you guys to America? Most of the people from our school go to like U.S. university. But like, what if the students there want to go to other places? They can go because we also do like, we have like IB. Are there any students that want to go to the Korea? Yeah, there are. Yeah, I think so, yeah. I'm studying Korean. But it's pretty international. Oh, you are? Oh, that's good. Your English is really good, too. Yeah. Thank you. But I'm more comfortable with Korean. Oh, really? Do you guys speak Korean? 안녕하세요. 안녕하세요. 사랑해. Well, you guys, like, really give me that confident vibe, you know, different from here. Oh, okay. 这就是在国际学校长大的孩子。很明显的，我们能从他们的身上感受到活泼、开朗、自信。但是同样的，你再去公立学校里面随便揪两个十六七岁的孩子出来，你看看他们是什么德行。绝大部分公立学校里面的孩子都是非常沉默寡言，性格内向，三脚踹不出一个屁那种感觉。没办法，也不能怪孩子们，因为中国式的教育给孩子们的压力实在是太大了。孩子们长期生活在这种环境之中，所以才养成了这种性格。那么究竟是哪种孩子将来会更有前途，这是非常显而易见的事实。但是很可惜啊，国际学校这对于中国人来说是可望而不可及的梦想，已经远远不只是钱的问题了。一年35万，好家伙，绝大部分中国人都不敢想，哪怕是你中国人真的再有钱，他们上的是国际学校，不收中国国籍孩子。中国国籍孩子就只能上公立的好学校，那么在公立好学校里面培养出来的好学生又是一副什么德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段几十秒的短片，看长了我怕你恶心。I love my school. I love my school. 你在哪里？可多一部扑灭꼭안아주시고등까지들어주시는게아니겠어요아버지목소리야야有一说一，咱们并不是嘲笑中国公立学校的孩子英语说的不好，发音不标准等等等等，不是这样，而是在刚才短短几秒钟的影片，大家就能从中国学生的表情还有言语之中感受到深深的虚伪与做作，和朝鲜小朋友已经相差无几了，那就是中国孩子们未来的发展方向。当然了，即使在中国这种教育体系中，偶尔也会蹦出一两个异类，就如同咱们今天节目的标题一样，有一些小学生仅仅是因为发表一些个人的看法还有感想，就被冠上了反贼的帽子。我们再来看接下来一段影片。现在要声明一件事，我没有叛国，这不是诉苦，这是我在声明。网络上的一些人和我现实中的朋友经常用一种思想来嘲讽我，你自认为你是最清醒的那个，但你看看你才是最麻木的，你日后怎么活？你有想好吗？你日后能怎么办？这跟我想的东西完全不一样。我想的是，在我之后
我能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能干些什么事情，能带大家怎么样。而他们想的是我日后怎么活，这两个东西完全不相干，但他们却用这两个不相干的事情来嘲讽我。这种人他不是脑残是什么？毫无意义的逻辑，只是想嘲讽我，为了嘲讽我而嘲讽我，他们脑子里到底在想什么？甚至有人给我发一些国家法律，说你犯了什么法，说你搞国家分裂，搞什么教育上的事情，说我涉政见政，说我犯法了，最多能判无期徒刑。但他们连我该怎么判都不知道，就给我在那边说，在给我那边发图片发文。他们完全就是抱着一个想看我笑话的心态。他们如果说是最基础的对我这种不一样的人进行排斥，我还能理解，我不想管他们。但他们又排斥又想看我笑话，这话题他们以我摄政这种话之类延伸下去，他们说我是反社会反人类反革命言论，我就不明白了，他们到底对革命和社会有什么误解吗？社会主义的发展还没有停止，上一辈人的努力还没有结束，还要到我们努力，难道我们就能一直停留在此吗？我们要抱着一个怀疑的态度去思考每一件事情，辩证每一件事情，我们不能就这样停下来。他们却说我在反革命，我对事情有疑惑，对事情有看法，我怎么反革命了？认为发展是可怕的，害怕发展，害怕有新的思想出现，推翻以前的思想，这哪里像革命了？这跟马克思主义搭边吗？有这么一种人，认为自己信仰的东西，信仰曾经的东西是正确的，所以他们觉得自己也是正确的，所以他们不希望有新的东西出现，新的想法出现，新的持怀疑的态度出现。这是什么逻辑？这是粉红的逻辑。我们不能成为粉红，我们要能辩证的看待新的事物，能正确的看待新的事物，而不是像粉红一样，我有很多很多的想法想说出来，但是在学校里我根本不想谈这些，因为同学除了我那几个还算玩得来的，其他一个个没人在意我说的这些话，或者说他们根本不了解这些事情，所以我才在网络上找存在感。谢谢。像是这样的孩子，在现如今的教育体系之下，会活得非常痛苦。他会成为老师和同学们的眼中钉、肉中刺。我都担心这样的孩子将来可能会患上抑郁症，或者干脆变成精神病。望子成龙，其实很多家长根本就没有想清楚。就比如吧，一个最常见的例子，很多家长都守着家里面这套学区房，想把自己的孩子从小就送进本市最好的公立学校里面。那么他们究竟是想把自己的孩子培养成什么样子呢？ I love my school， 我爱我们伟大的领袖，是想培养成这副德行吗？其实他们手里面这套学区房随随便便一出手就是几百上千万，拿着这笔钱足以让自己的孩子去接受一个正常的教育，将来成为一个正常的人。所以说这类家长真的是愚不可及。说一千道一万，其实苗子都是好苗子，中国人也不比任何人种差，只不过要看你的幼苗生长在什么样的土壤之上。有很多话我现在不方便说，但是相信我，很快不能让我们的幼苗再受这片有毒土壤的荼毒了。一起来看今天最后的彩蛋，你的孩子也是这么善良，那么你想让他将来成为什么样的人？你还能翻过来啊，你又怕大声喊。你们不要再欺负那个老人了。不要再学小娃娃，小娃娃呢？再给我们去吧，我们一下。你不要再拍了，最重要的是那个老人，那些能汽车过去。
没事吧？你是不是有个手套？白小文，他说他自己没事。